政治审查实际上所有国家都有，但是谁的最早呢？就是美国。美国1947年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，杜鲁门那个总统，他就颁布一个命令，就叫9835命令，就是命令所有的政府的雇员职员啊，都要做出一个中情的审查。如果他觉得他的中情度不够的话，马上就把他告退。这是第一个公开用正式的文件做出一个政治审查。后来发展到他的接任人威尔森那个总统第二，他在1953年就进一步将那个政治审查这个范围扩大。怎么扩大的是，任何人的做事作风不符合美国人的作风，就是不可干。我做过1年警察，他要你哥哥、弟弟、姐姐、妹妹跟他的配偶，就是你的姐夫啊，他都有填补他的资料。为什么？善待到旁边人，这个审查是不是很严格？现在西方人说，你政治审查是完全不符合什么国际什么标准呢？这些标准都是他们说的标准，他们说了说，明白西方做一套，讲一套，他做可以，你做就不可以。现在互联网比较发达嘛，可以从不同渠道知道了解是真相。现在已经很多人，越来越多人了解到。你看的表面单看西方的报道，是有很大程度是有个误导情况。